长荣航空前董事长张国伟近日现身，大方的对媒体表示自己不会再回到长荣集团，强调今年一定会把新的航空公司开起来，至少租够十架全新飞机，抢攻高级航空市场。一身休闲打扮，低调将近一年的前长荣航空董事长张国伟可没闲着。21号，他接受媒体专访，表示新航空公司今年就会成立。我今年一定会让公司起来了，我就是鸭子划水，慢慢的这样。那今年我是希望说，今年吧，还是把公司弄起来。经济部商业司资料显示，张国伟去年打算筹组新宇航空公司，市场传出新航董座林明生一度与他接洽，但张国伟担心新航仍有财务未报单，最后决定合作汉咖。未来新成立机队方向，张国伟表示至少租够十架全新飞机，主攻高级航空市场，以东南亚主要城市布局。长荣航空前发言人聂国维透露，初期投资金额达20亿元。用租的吗？租够都有可能，当然初期因为建设会比较多，包括总部啦，包括训练的这些设备啦，所以我会先把资金投入在这些把长荣线的运力培养起来。那一块还是我比较熟悉的。从基层做起的张国伟，开飞机、修理飞机都难不倒他。尽管去年三月陷入家族经营权之争，张国伟说：“长荣集团就留给哥哥们，炒只会让集团公司乱，自己不会再回长荣。”航空业毕竟人很多嘛，那有热情的，然后想要说，这个怎么长荣业在做一个变革或者重新的，大家一起来再来拼。前长荣航发言人聂国维透露，申请航空执照绝非易事，包括成立机队、筹组资金，短则一年半，满则需要2年，因此不排除仍有可能购买复兴航空旗下的威航执照，好缩短成立时间。新唐人亚太电视综合报道。